就说师父我也不要这样，那怎么办？我就问师父，那师父就说好，那我等一下教你一件事，因为我们以前师父在教徒弟的时候都是早斋的时候，早上吃完饭，师父开始在教徒弟哈。那早斋吃完饭之后，我们通常都要回到大殿再礼佛三拜哈。然后师父就说啊，等一下哈，礼佛三拜完之后哈，师父帮你做一个法。然后你知道吗？因为像我们也是看那个武侠小说之后才去出家的嘛。我真的是看金庸小说，因为就想找一个自己要的生活。那以前佛道根本就不分，然后就看到那个金庸小说，总是里面的人物可以从这座山飞到那座山，这座山其实最主要的是因为这个原因开始找我要过的日子。那我要过的日子。我要过的日子就是要从这座山可以飞来飞去这个样子哦，所以就到这个农禅寺去了。那师父就告诉我说，我等一下帮你做一个法。那我也搞不清楚师父你要做什么，反正你只要不要把我赶出去，要做什么都可以搭配哦。师父说等一下吃完饭之后呢，你就站出来，因为以前我们是东单南众西单女众，你就站出来跪在中间。我说师父要做什么？他说：“你就跪在那边，就师父教你哦。你要第一个要先说你对不起谁，你做错了什么事情，你对不起谁。”然后我就说：“哦，那第二个呢？”师父就对啊，师父就说，他就教我怎么讲话。我说：“哦，好。”那顿餐怎么样？我就没有去吃啊，因为就开始练。我等一下第一句话先讲什么，第二句要先讲什么。然后就时间到了，然后我没去吃饭啊。后来师父就在中间说：“等一下，我们师父现在帮一个行者做一个节目。”那时候我哪懂得什么叫节目？师父就看了我一下，然后我就看了师父一下，就咚咚咚咚。我现在是真的是有时候有点走不动哦。你们也知道吗？我前10年在农禅寺走路，脚跟从来没有着地过。而且没有着地过到什么程度？有一次从师父的旁边走过去的时候，师父要试着把我给叫回来。郭凯，走路是这样走的吗？哇，天哪！原来走路不是这样走的哦。师父是这样子的哦，看到哦，跑过去，出家人怎么可以用跑的？他追你追不上你，叫他的侍者去把你追回来。追回来之后，告诉你走路不可以这样走哦。是的，师父走路不能这样走，所以下次碰到师父，远远看到师父在那里，就换另外一条路。所以我们早期跟师父其实是很好玩的哦。结果你知道吗？我就在那边跪在那边，就师父教我讲什么，我就开始讲。可是讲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看那个师父，我就突然真的有一个感觉，我好对不起师父。然后开始脱稿演出，讲的就完全不是师父教我的，我就开始说：“师父，我觉得我很对不起你哦，我怎么可以让你这么的担心？”然后又看到我所有的师兄弟，真的不晓得是不是善根，从那个时候发起的，我就逐一的忏悔，你知道，因为后来才知道那个叫忏悔。那我在忏悔的那一刹那讲完的时候，你们知道吗？人在起烦恼的时候，全身是重的，你知道吗？全身完全是重的哦。可是我在忏悔完之后起来的时候，我发现到我身体是一团棉花，这跟我们在禅修的那个经验是一样。然后我自己当下是完全愣住了，愣住了之后，从此以后我就发现到一件事，原来我跟到一个有法的师父，不是魔法。从那个时候，我可以诚实告诉你们，我对师父深信不疑。其实我非常感恩，我有这么麻烦的日子，因为我会觉得说，这个师父怎么对这个我们，因为那个身体很重哦，业障很深的时候，不知道怎么处理，你们知道吗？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过那个精神，有没有过那个过程？我就明明不想看到他，可是你明明不想看到他，一定会看到他。我就是明明不想跟他吵架，可是那个因缘就会撮合着你，没地方躲，一定会跟他吵架，躲都躲不过。可是我看到我的师父，所以这让我感觉到说，这个师父怎么可能只有一辈子的事情？这个师父别的师父我不讲就这个师父怎么可能只有一辈子？这个是我几百年来、几千年来我才可能
撞到的一个师傅哎，这怎么可能？那个除非是你自己亲自去体验，当下那个感觉就会突然觉得，这师傅怎么这么厉害啊？他到底帮我做了什么东西之后，我怎么感觉都不太一样了哈。然后其实那一次忏悔完之后，我就站起来，我很不好意思啊，忏悔啊，我就躲到疗房去。然后所有的法师们出来的时候，听说是躲到厕所去，我也搞不清楚。后来我就问他们说：“你们知道他们躲到厕所去做什么吗？去哭。”那我也搞不清楚啊。后来我师兄就告诉我：“哇，好成功的一次机会教育，好成功的一次结魔。”我说：“为什么？”他说：“法师们都躲到厕所去哭啊。”我说：“他们为什么去哭呢？我都没有哭了，为什么他们去哭？”这真的是，我只是看到那个现场，我的整个身心的反应。从那一次过后，我对我们的师父是深信不疑。我对我们的师父，我知道我跟了一个有法的师父，因为他很清楚的知道整个修行的过程，其实他要怎么去处理我的状况。那还有一次啊，更好玩，所以。这个让我从此整个修行的师父是很重要，你们知道吗？尤其是对我们想修行，你真的想修行出家的人，师父是非常非常重要。你们不要有一个想法说，我看书一样可以修行啊 ，no。我告诉你们，有一个师父，他对你的状况是清楚的，是非常的重要，因为他适时的知道你的状况要怎么处理。好，所以我从那一次之后，我对师父在讲法上面，我就深信不疑。可是忏悔完之后，其实我在僧团里面，其实，僧团的法师们在看我的时候，就真的是180度的转变。其实我自己是没有感觉的，只是法师们在看我，就说：“奇怪，没有以前的那么麻烦。”所以这也是让我觉得师父真的是，我觉得这个我的感觉哈，这个师父真的是。几百年来、1000年来难见的一个人，你很难碰到的一个人，所以，我觉得他的舍报这么早的舍报是这个世界的损失，不是只有法鼓山的损失。所以从这个地方，就是让大家知道说，其实我们跟的是一个有法的师父。那再慢慢的，就是因为落法出家之后，自己就比较像样一点哦。可是整个出家的过程，我刚刚有讲，大概要10年。你们可知道这10年师父是怎么带我们的？你们想想看呢，每一个人来自不同的地方，而且会来出家人其实都长得很奇怪的哦。他不是长相长得很奇怪哦，可是他的个性脾气其实都很奇怪哦。那其实有时候我会静静的，尤其是师父走了之后，有时候会静静的想一下，我就会想一下说。怎么会有一个这样的人？你看父母亲在家里管小孩，有时候看你这么皮，根本不想理你。怎么会有一个这样的师父？他没有小孩，他底下至少以前我们国字辈50、60个人、70、80个人，他是这样在带的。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小孩，一个小孩、2个小孩，你们可能就头很大。你想想看，师父有出家众有70、80个小孩，然后在家众有多少个？那以前我觉得师父其实对徒弟，因为师父受日本教育，其实是对徒弟很严格。那师父其实他身为一个师父，他就自己曾经跟我们说过了，他身为一个师父，管教养卫，没有白板，我真想写给你们。管就是管人家的那个管，教就是教育人家的教，养是什么？我们的所有的生活。资金，卫就是卫生的那个卫。其实这4个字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从小到大整个的修行的过程里面，其实他全部都要负责。在家跟出家是很大很大的不一样的，你们知道吗？非常非常大的不一样哦。所以师父对我们的管教养卫，他的教是怎么教？你看他，师父应该说很怕。以前师父不在的时候我们也会作怪啊，我们都会跟师父说：“师父啊，你不在，人家那个道场那么好，我们可不可以去参访？”你们可知道以前师父是怎么告诉我们？